洋洋马上就摇头，我不要，不跟着小姨一起回去，妈妈要送我上幼儿园的。她好笑地提醒着外甥，今天周六，就算你回家也不用上幼儿园。洋洋，你告诉小姨，你有多不想上幼儿园。刚上幼儿园的时候，你可开心了，这才上了1个多月，就不喜欢上幼儿园了。洋洋嘟着小嘴，小声说道，也不是不喜欢，就是觉得在家里更好玩一点。让你妈听到，又要挨批了。上学的时候就认真上学，玩的时候就放心的玩。洋洋低下头，小声应着，小姨，我知道了，妈妈也这样说的。上幼儿园时我会认真学习的，要比龙庭更棒，玩的时候就放心的玩。小姨，等放长假，你会带我去找龙庭玩吗？洋洋还是很惦记着他的小玩伴的。国庆假过去了，想等放长假，就只有寒假了，你只要认真上学。等放寒假，小姨身子还不算笨重，到时候就带你去风尘山庄。龙庭会回风尘山庄过年，那你们就可以一起玩了。不过你一定要认真上学，否则过年的时候和龙庭玩，你又样样不如他，回家又得嘟着小嘴了。洋洋认真的点头啊，为了能够在寒假期间跟小伙伴玩，不求把龙庭比下去，至少他要能和龙庭打成平手。洋洋决定从今以后，就他会认真上学，认真学习的。你在这里等着小姨，小姨去换衣服，洗刷后咱们就可以下楼吃早餐了。你姨丈做的早餐是越来越好吃的。好，洋洋欢快地答应着。海童拿了衣服进了浴室，那一会儿后，他换好衣服并洗刷好，从浴室里出来。洋洋跳下床走过去，围着小姨转，嘴上夸赞着，小姨，你这条裙子好漂亮呀。是小姨漂亮还是裙子漂亮呀？小姨漂亮，穿上这条裙子后就更漂亮了。海童伸手轻捏一下外甥的小脸，笑道，你这张嘴就像抹了蜜一样甜。长大后肯定会哄女孩子啊。战印推门进来，听到海童说的话，他笑问，洋洋做了什么？那他长大后会哄女孩子好过不会哄女孩子呀？要是嘴笨不会哄女孩子，你和姐都得担心他不会追妻。海童笑哈哈的，也是，嘴巴能说会道的，至少不用担心他不会追妻。小姨，追妻是什么？我为什么要追妻？追妻要嘴巴很会说话的吗？我倒是很会说话。洋洋不懂什么叫做追妻，很真诚的不耻下问。海童笑道，你还小，跟你解释，你也不懂的，等你长大后，都不用解释，你自然就懂了。战印却说道，你看你陆叔叔是怎么对你妈妈的，就知道了，你陆叔叔就是在追求你妈妈，他的行为就是追妻行为。洋洋似懂非懂的，洋洋还小，懂什么呀？你还拿我姐和陆总的事来当教材了，他懂不懂是他的事，他问了我们，我们要回答他。要是他每次有疑问，向我们提问的时候，我们都没有回答他，容易打击到他的积极性，以后都不喜欢问了。生活上的小事也会影响到他对学习的态度，他以后上小学、中学了，在学校里都不想提问题，不懂的也不再问，这个结果肯定不是我们想看到的。海童，我没想那么多，没有他想的那么长远。老公，你似乎很懂得教育啊。以后咱们孩子的教育就交给你了。海童马上就当个甩手掌柜，娃还没有生出来呢，先将教育的问题甩给了战印。都说不写作业母慈子孝，一写作业就鸡飞狗跳的，她还是当个关心孩子生活的妈妈，管作业什么的就交给战印吧。战印神情严肃，肯定能管得好孩子的。战印笑道，好吧，我当奶爸。他已经买了不少育儿的书来看，为以后做奶爸做准备。饿了吧？我做好了早餐，
早就饿了，我正想带着洋洋下楼去，你就进来了。战印捞抱起外甥，再腾出一只手来牵起海童的手，走，我们下楼吃早餐去。走出房间后，海童发现整栋屋子都还是静悄悄的，知道大家都还在睡。他轻声问着战印，你昨晚什么时候回房的？哎，大家都闹到很晚吗？我是天黑就回房了，今早醒来才从管家嘴里得知，昨晚醉了不少人，酒是好酒，好喝，但后劲很大，当时喝的时候只觉得好喝，喝过后呢就醉了。说这话时，战印脸上有着笑意。昨晚前来喝喜酒的人几乎都醉了，连酒量极佳的苏腾都醉醺醺的，是程沁送他回家。那问题是程沁并不知道苏腾住在哪里，也不知道程沁最后把苏少主带到哪里去。反正苏腾是被程沁扶上车的。程沁是喜欢喝酒，但酒量不佳。本想放肆地喝一回的他，在看到不少人都向苏腾敬酒，苏腾又来者不拒后，他果断地忍住酒瘾，整个晚上滴酒未沾，等着送喝醉酒的苏腾回家。海童也笑，还好，咱们办婚礼的日子选得好，今晚2天都可以在家里休息啦，否则个个都喝醉了，隔天还要上班的话，估计没有几个人能爬起来去上班的。等3人下到1楼，那老太太出来了。老太太的房间在1楼，她老人家说年纪大了，懒得爬楼梯，所以住在1楼。奶奶早。看到老太太，小夫妻俩向老太太问早安，洋洋也甜甜的问好，太奶奶早呀。老太太笑着，早，你们俩也这么早呀？怎么不多睡会儿？她打量着海童的气色，见海童的气色很好，放下心来。昨天海童在傍晚就回到了婚房，之后再也没有出现在婚宴上，她挺担心的，还好休息1个晚上后，海童又生龙活虎的了。不愧是他亲自挑选的长孙媳妇啊。奶奶，我已经睡了很长时间了，现在饿了，先吃点东西。老太太笑，我闻到了香味。阿印做好了早餐吧，那你们去吃。奶奶出去走一走，刚醒来，老太太是没有胃口的，她要到院子里转悠一圈，就才会回来用早餐。奶奶去吧，我一会儿出去转悠转悠。休婚假就是好，不用想着早起上班的事，也不用管着公司里的大小事情，只需要吃好喝好，休息好就行。老太太笑道，等我用过早餐后，咱们婆孙俩在一起逛逛呗。海童爽快的应允。老太太出去了，等战印夫妻俩吃饱喝足了，老太太才从屋外回来，海童便等着奶奶用早餐。在等待的时候，洋洋却倒在他的怀里睡着了。这孩子才起床又睡了。海童怜爱地摸着外甥的脸，说道，洋洋这2天估计也累坏了，他睡了，我抱他上楼休息，你等会儿陪奶奶闲逛。我不去了，陪着洋洋梦周公去。战印昨晚是早就回房了，看似是很早梦周公，其实他兴奋得睡不着，在床上躺了好一会儿才睡着的。今天又早起来给爱妻准备爱心早餐，主要是这几天为了婚礼事宜，他都忙得团团转的。现在婚礼结束了，他得好好的补眠。你补眠吧，我是睡够的了。战印起身从海童的怀里，小心地抱起了睡着的洋洋，上楼去吧。老太太用餐挺快的，就很快就从餐厅里出来。海童看到老太太出来了，他起身迎过去，要挽扶老太太。童童，奶奶还没有老到需要你们扶的地步。老太太笑着拉住了海童的手，不用海童扶她，反而是她拉着海童走回到沙发上坐下。阿印和洋洋呢？不见孙子了，老太太随口问了句。刚刚他们俩不是和你一起的吗？出去玩了。他没有听到孩子的欢笑声呀。洋洋每次来了游山庄，
都喜欢去儿童游乐园玩，在那里能玩上一整天。只要洋洋过来了，儿童游乐园里就回荡着孩子的笑声。老太太就喜欢听到孩子的笑声，让她想起孙子们还小的时候，几个孙子一起玩，热热闹闹的。当哥哥的会照顾弟弟，让她看着都欣慰。9个孙子虽不是同一个妈生的，只是堂兄弟关系，但在她这个奶奶的教育下，9个孙子兄友弟恭，比多少亲兄弟的都还要感情好。战印这个长兄的地位也无以撼动。一群人总要有个主心骨的。战印是长兄，他顺理成章的就要成为兄弟当中的主心骨。洋洋这2天估计也累坏了，吃饱后很快就被周公带走。战印抱他上楼去补眠，他顺便也补眠。最累的人估计就是战印了，在忙着他们婚礼事宜，还分心关心他，抽时间去陪他。老太太笑道，那就让他们俩好好的睡一天。不只是他们，大家这2天都累坏了。还好这2天是周末，他们休息2天就能恢复元气了。咱们出去走走，今天没有太阳，有点风，在院里走动的时候，吹着凉风，赏赏景，特别的舒心惬意啊。奶奶刚吃完早餐，老太太说道，我们慢慢走没事的，又不是绕着山庄转上一圈，就是在附近转一转。他老人家坚持，海童便陪着他出去转悠了。今天你还吐吗？老太太关心地问了句。海童正想说还吐，记起早上起来并没有吐，他顿时惊喜地道，奶奶好像没有呢，我今天起床并没有吐。他换了衣服，洗刷后就出了浴室，然后带着外甥下楼吃早餐。是连续转忘记了吐，还是他的苦难吐日结束了？老太太笑道，慢慢就会好的，这样看来不会像阿晶那样吐到生，我们也能放心了。大家是真担心海童会吐到生的，这孩子是个心疼妈的，知道我累就不折腾我了。我表嫂是很辛苦，她的预产期快到了，她说生完这一胎就不会再生，就我表哥也不让她再生。兰晶是很喜欢孩子的，只是孕期确实辛苦，她吐得难受，加上商无痕天天都在她耳边念叨着只生一胎，不论儿女都只生一胎，她也就接受了现实，觉得独生子女挺好的，孩子能得到父母所有的爱，不用担心弟妹来瓜分父母的爱啊。当初要不是你发火，阿印都会像你表哥那样。老太太笑着，你们俩总算办了婚礼，奶奶对你们俩的婚姻也彻底放了心。那这1年多来，奶奶其实都提心吊胆的，总担心你们俩又闹矛盾、冷战什么的。其他孙子追妻虽不能说很顺利，但没有战印和海童这对闹出那么多事情来，而且有战印给弟弟们当反面教材，没有人再敢瞒着身份去骗自己的另一半，相对来说就比战印这一对少点矛盾。奶奶，谢谢您，是您给了我如今稳定而幸福的生活。海童由衷地感激着老太太，以前他不知道，后来就知道了，他救了老太太这件事都是老太太刻意为之的，目的是为了撮合他和战印，而他姐姐婚姻的破裂则成了推波助澜。老太太在背后都在谢谢周红林的出轨吧，要不是周红林出轨嫌弃海玲，继而嫌弃海童，海童也不会答应和老太太的孙子结婚。是奶奶谢谢你才对，你软化了阿印，让阿印有了小家庭，以后我们这些当长辈的离开他后，他身边还有你，还有你们的孩子，我们这些做长辈的就算是死都能瞑目。奶奶，你们会长命百岁的。老太太笑道，人人都说长命百岁，又有几个人真能长命百岁的？人终究是有一死的，坦然面对自己变老，面对自己也会死亡的现实并不难啊。奶奶只要能看到他们都结婚成家立室，就心满意足，没有遗憾了。还要抱到曾孙女才不留遗憾。
提到曾孙女的问题，海童摸了摸她的肚子，对老太太说道：“奶奶，我感觉肚里这个孩子是儿子呢。你老想抱曾孙女，可能要指望一下云初或者乔涵了。奶奶又不重女轻男，只是他们战家往上数几代都没有女儿出生。奶奶年轻时盼女儿，结果全都是带把的当奶奶了，就盼孙女又都是带把的。哎，就有点执着，有点疯魔了。彤彤，你也不要有压力，奶奶能抱到曾孙女固然是好，实在没有机会也就认命了。人生呀，没有十全十美，老天爷给了他幸福的婚姻，孝顺的儿孙，但不想给他女儿和孙女让他有个遗憾。海童说道：“奶奶，我没有给自己压力，顺其自然吧。”老太太嗯着：“是的，顺其自然，生儿生女都是缘分，都是福气。奶奶有9个孙子，以后就有9个孙媳妇，总有一个人能如了奶奶所愿的。”那海童还是安慰了奶奶几句。老太太笑道：“奶奶未必有那么长的命，看到他们都娶妻生子的呀。老九还是个学生呢，等老九娶妻还得等上10几年。老太太没有信心还能活10几年，她觉得自己顶多就是还能活上10年8年的，就要去找老头子团聚了。儿孙自有儿孙福，她能为儿孙做的就这么多了，以后就要靠他们看他们的命运了。奶奶，好，奶奶不说那些事了。”老太太宠溺的道：“咱们到山脚下走一走，奶奶会累吗？”“不会，你累了，奶奶都不会累，走吧。”海童应着：“奶奶都不怕累，我也不怕。她又不是娇滴滴的千金小姐，就算怀孕后被老公照顾的稍微有点娇气了，散散步并不影响。这边呢，婆孙俩一起散步，谈天说地的。那边的海玲刚起来呢，她起床后习惯性的去了儿童房，推开房门，看到床上空荡荡的，没有儿子的小身影，她愣了愣，才记起来儿子在妹妹那边，她的妹妹真正出嫁了。由她送妹妹出嫁的，那她尽到了长姐的责任，轻轻地关上了儿童房的房门。海玲又去了妹妹的闺房，那在妹妹的房间里待了好一会儿，才下楼去。梁姨已经做好了早餐，而陆东明也在楼下等着她。陆东明昨天一直待在海家，只有他的家人代替他去了战家喝喜酒。他行动不便，不想去麻烦大家。那虽然好友不会嫌弃他，但他过去了，就总会有人要分心来照顾他。他也不愿意面对众人关切以及同情的眼神，所以他一直留在海家陪着海玲。海童出嫁，洋洋是花童，跟着小姨去了战家，海家就只有海玲一个人守着。陆东明知道海玲内心的不舍，也知道他想起了早亡的父母。在海童出门后，海玲就躲回房里哭了很长时间，哭得眼睛都肿了。陆东明发觉后安慰他，他只说了一句：“我想我爸妈了。”陆东明就不知道该怎么安慰了，只能不停地给他递纸巾，让他擦拭泪水。失去双亲的那一刻，对于海玲来说那是天塌了，但他不能倒下啊，他还得照顾当时才10岁大的妹妹。他要是倒下了，妹妹怎么办？分到的20万赔偿款也会被那些极品亲戚再次瓜分走。为了妹妹，他必须坚强的面对失去双亲的痛苦，他是妹妹的靠山。当妹妹出嫁那一刻，海玲想到的就是双亲，她对得起双亲了。陆总，你这么早就起来了，怎么不多睡会儿？海玲笑着向陆东明问早安后，说她不多睡会儿。昨晚陆东明留宿在海家，住在客房里。其实他可以回自己的家里去，他在华喜别墅区是有房子的，只是不放心海玲，也怕海玲孤单，他就留在了海家过夜。海玲没有赶他回家，这也让陆东明内心欣喜。虽说海玲还没有明确与他的关系，随着时间的推移，
海玲渐渐习惯了他，也允许他融入他的日常生活里。他也不说爱了，他也不说，但他们俩在一起，谁都能感受到他们之间的相互珍惜之情。我习惯了早起，昨晚又休息得早，天一亮就会自然醒，想睡懒觉都睡不着。陆东明含笑看着海玲的神色，见她今天的状态好了很多，昨天哭得红肿的眼睛没有再肿，他放下心来。撑得太久的人突然卸下重担，是会一下子就崩的，但是哭了一场后，发泄了心里的苦与闷，就会很快恢复过来。海家姐妹都是坚强的人，她相信海玲会很快恢复正常的，她没有让她失望。海玲笑，我也是那样。陆总还没有用早餐吧？没有啊，我等你起来一起用早餐呀。梁姨刚做好的早餐。那海玲走到他的后面，推着他往餐厅走去。梁姨已经把做好的早餐摆放在餐桌上。海玲现在被称为海总，那是别人对她的敬称。在梁姨面前，她还是那个随和的海玲。那梁姨平时呢，是和他们一起同桌吃饭的。洋洋不在家里，感觉好安静。海玲感慨地说了句：“我一起来就习惯性的去叫洋洋起床。”推开门，看到床上空无一人，才记起来洋洋还在彤彤那里。梁姨笑道：“是这样的，孩子在家里又嫌他太吵，他不在家里又觉得家里太安静，只少了一人就觉得少了很多人似的。那小没良心的也不知道打通电话给我。”海玲说了儿子一句。陆东明笑道：“明天他就和海童一起回来了。”洋洋不是第一次离开海玲身边，平时儿子不在身边，海玲没有这么多的感想。现在可能是妹妹真正意义上的出嫁了吧，她就多了点感慨，有一种老母亲嫁女儿的不舍。等会儿我打电话问问她怎么样了。第一次在她离开我身边时，特别的想她。陆东明嗯着，不过我想洋洋可能还在睡。海玲想到昨天那么热闹，小家伙肯定也跟着一起疯的，这个时候再补眠也很正常。最终早餐后，他没有马上打电话给儿子，免得吵醒了小家伙。早餐过后呢，他推着陆东明出去。用老太太的话说，今天阴天吧，又有风，很适合户外活动。陆总是不是要做复健了？海玲就边推着他走边问着他。陆东明说道：“就是自己练习走路。现在的我如同刚学走路的小娃娃一样，小娃娃比我好太多，他们很快就能学会走路。我练了那么长时间，也就能走上2步，想多走几步，头上直冒冷汗。医生说让他慢慢来，不要着急。他能不着急吗？他巴不得自己明天就能正常走路。不用再麻烦别人来照顾他，他也能站在海玲的身边，成为他的依靠。在他还不能正常走路之前，他都不想考虑他和海玲的事，不想拖累海玲，哪怕海玲从来没有嫌弃过他。不要急，慢慢来，你已经进步很大的了。很多人像你这样子的，连独立站起来都困难，你已经能走上2、3步，很厉害了。你不要给自己太大的压力，注意身体，身体才是革命的本钱。海玲推他走到草坪前，对他说道：“陆总在草坪这里慢慢的走路，就算摔着了也不会好痛啊。”在陆家里，陆东明练习走路的时候，也是在草坪上。陆东明抬头看他，就对他说道：“我会摔倒，摔得很难看的。海玲，你不要笑我，也不要心疼我。这是我要经历的痛，也是康复的过程。”海玲知道他自尊心强，点头说道：“我不会笑你。若是你觉得我在这里会给你很大的压力，我可以走开。不用，你在这里是会给我很大压力，却也给我很大的动力。为了你，我也会咬牙坚持下去。要不是为了海玲，想给海玲幸福，陆东明也无法迅速地调整心态，重新振作起来。
可能就像刚出车祸时那样自暴自弃了。那时候他是真的觉得绝望，以为自己这辈子都只能坐轮椅了。他想的第一件事却是不想拖累海玲，想逼着海玲远离他，甚至怨恨他。海玲没有远离他，他是说不爱他，不接受他的感情，但他并非无情无义之人。就算他故意刁难他，对他态度恶劣，他依旧天天去医院看望他，照顾他，说什么拿了他妈妈的钱。他知道母亲的确是想给钱海玲的，海玲不会收。就她不是那种图钱的女人。陆总，加油，你是最棒的。海玲朝他做了个加油的动作。陆东明笑，我真的是最棒的吗？海玲笑，在我和洋洋的心里，你是最棒的，加油。他的笑容灿烂如花，让陆东明充满了信心。他自己费力地站起来，海玲本能地想伸手扶他，手伸出去了，又缩了回来，让他自己来。陆东明站起来后，两条腿还是会抖，他静站了一会儿，才能迈出一步，迈出了一步。他又停下来，不停地抖着腿，额上脸上呀早逼出了汗水。那海玲看着心疼至极，他忍着没有伸手扶他。他相信他能撑住，能克服困难，走出一步、2步、3步，甚至无数步的。陆东明又走了一步，他想接着走第3步，不再停下来的。可惜他的2条腿还不够给力，才走完第3步呢，他就撑不住，跌倒在地上。摔的就很是狼狈啊。海玲快步走过去，陆总。陆东明抬手阻止他，想扶他。他说道，让我自己来，这种事要靠自己，你们是帮不到我的。他意志坚定，坚持做复健就行呀。别人呢，还真的帮不到他。海玲便站在一旁，看着他坐在地上休息了一会儿，又自己撑着盘站起来。他的腿始终还是使不上多大的力气，站起来后还没有迈开腿，又跌坐在地上。陆总，要不就多坐一会儿吧。海玲心疼地道。现在他能理解陆东明做复健的时候，连陆太太都不许在旁边了。不是陆东明觉得自己丢脸，他是不想让关心他的人看着他这副样子，心疼他。陆太太要是在一旁看着，怕是早就哭成了个泪人。就这么长时间了，陆太太依旧活在自责中，觉得是他害的小儿子车祸的。要不是他拦着不让陆东明追求海玲，以死相逼，不是他开着车追赶儿子，想拦着儿子去找海玲，陆东明不会飙车，也就不会因为刹车不及追尾了，残了双腿，都是他这个当妈的错。那陆东明自暴自弃时，陆太太哭；陆东明做复健，那狼狈不堪的样子，陆太太看到也哭。所以陆东明做复健时，不再让家里人在身边，免得母亲哭哭啼啼的。就他都接受了现实，母亲老是哭，他会觉得烦。我坐一会儿，再坐一会儿，就能站起来的。海玲，有水吗？我有点渴了呀。你在这里休息，我回屋里去给你装壶水出来。要不要吃的？也给你带点吃的。他这样子就很容易饿的。陆东明笑道，饿倒是不饿，我们刚吃完早餐呢，梁姨的厨艺好。我在你这里吃饭，就每次都要吃撑，给我装壶水过来就行。你千万别逞强，腿特别痛时别硬撑着，我去给你装水了。去吧，我自己的情况我清楚了，放心，我不会逞强的。得到了陆东明的一再保证，海玲才匆匆地回屋里去，找了个水壶清洗干净，给陆东明装了一壶的温开水。陆东明是真的渴了，也是为了支开海玲，免得他看到他的狼狈样，心疼他。在海玲回屋里装水的时候，陆东明再次撑爬起来，然后又继续走路。这一次他多走了2步，他很开心，想与海玲分享时回身，才记起海玲被他支开了。
然后这一回身，他又跌坐在地上。陆东明忍不住捶打了几下自己的2条腿，太没用了，才走了4步就撑不住。都这么长时间了，我都还不能走上几米远，我有什么用？他又拍打几下自己的双腿，抬头望天，天空灰沉沉的，像他此刻的心情。天空灰沉沉的，像是要下雨，凉风阵阵的，他依旧满头大汗。陆东明自己擦了一把汗，我要重新站起来，站起来，为了海玲，为了洋洋，我都要站起来。陆东明很快就从沮丧中走出来，他不能被打倒。那用海玲的话说，别人像他这样子的，现在都还没有办法自己站立起来。他不仅能自己站起来，还能走上几步，已经是恢复得很不错的了。他这还没有用拐杖呢。坐了片刻呢，陆东明再次站起来，坚持着走路。哪怕他反复跌坐在草地上，却又一次次地站立起来。在他的坚持下，他发觉自己忍着痛能走进10步了，是他自做复健以来走的最多步数的一天了。陆东明很开心，他觉得自己再努力，就能走上一段路，再努力，就能像正常人那样走路，他就真正的康复了。海玲拿着水壶出来，远远的看到了陆东明跌倒又爬起来，继续练习走路，他就停下了脚步，在远处看着他的坚持，没有近前去，怕陆东明压力大。他是见过他最狼狈的时候，但没有谁喜欢一直将自己的狼狈示人的。陆东明也要脸面。等到陆东明累了，想坐回轮椅上，但他累得实在站不起来了，周围又没有人，陆东明便爬回到轮椅前，抓住轮椅再爬站起来，坐回了轮椅上，那直喘着粗气。那海玲在陆东明张望的时候，就赶紧躲到一棵树后面去，不让陆东明发现他早就来了。见陆东明爬到轮椅前，借助着轮椅才爬站起来，海玲的心揪痛的。他会这样就与他有关，他是坚持要追求他，不愿意放弃他，反抗他母亲的逼迫才会出的车祸。都是因为他呀。他是陆家的4少爷，含着金汤匙出生的，是天之骄子，却因为他落得今天这样的结果。海玲是既心疼又自责，不是他让陆东明喜欢他，追求他的，但陆东明出事的确是因为了他。我不杀伯仁，伯仁因我而死。海玲的眼睛湿润了好一会儿，她擦了擦自己的眼睛，平复自己的情绪了，才若无其事地拿着水壶走向陆东明。陆总，海玲边叫着他边走过去，嘴上说到家里的水壶好久都没有用，我找了好久才找出来，让你久等了哈。他走到陆东明的跟前，将水壶递给陆东明，说到是温开水，不烫嘴的了，你快喝。看到陆东明还满头的汗，他在裤兜里摸出一包纸巾。她是个宝妈，身上时刻都会带着纸巾，孩子需要用到纸巾的时候，她带着有啊，方便很多。陆总自己走回来，坐在椅子上的吗？陆总好棒呀。海玲边用纸巾帮着陆东明擦汗，边夸赞着陆东明。陆东明的脸顿地染上了几分红云。他最近呢，经常在外面走动，有时候是为了练习走路。虽说他总是挑着有树荫的地方，很快太阳就能晒到，把他的皮肤晒得黑了很多，黑脸上染上红云，不太容易发现。不是海玲夸赞的话让他脸红，是海玲帮他擦汗的动作，对他来说过于亲昵，他不由自主就脸红了，一颗心也乱跳，心跳都加速了。海玲对他太好，太体贴，他这般体贴他，近身帮他擦汗，是不是代表他能接受他的感情？低头看到自己的双腿，陆东明神色又黯然，他都还没有康复，还不能像正常人那样走路。就算海玲愿意接受他的感情，他也不愿意在这个时候拖累海玲。等他康复了，他一定向海玲求婚。
陆东明给自己1年的时间，不能太久，不能让海玲等他数年，耽误海玲的青春。虽说海玲一直说不想再嫁，但是关心她的人还是希望她能有个新的开始，就她是得到战奶奶、商太太还有海童认可的。这样想着，陆东明又重新燃起了信心。现在他和海玲不谈感情的事，海玲也没有和其他人谈感情，这就是个好事。那个醉汉倒是想追求海玲，除了陆东明没有防备，被醉酒男找到任你食餐厅去。见到了海玲后，陆东明知道这样一个情敌的存在后，暗中拦截呢，不让对方有机会再接近海玲。他陆东明守了1年多的人，岂能让别人抢了去？今天没有出太阳，陆总的脸怎么会红的呀？海玲忽然说了句：“陆东明有吗？”可能是我刚才练习时间过长，累着喘粗气，脸就泛点红了吧。他不承认自己，因为他帮他擦擦汗就脸红耳赤。怎么说，他都快40岁的人了，没有吃过猪肉也见过猪走路的，更何况他叛逆期混的是江湖呀，什么没见过。陆东明不觉得自己是个纯情的男人，他什么都见过，那有的是经验。陆总不要累坏自己，你的腿还在康复之中呢，太累伤着了，反而适得其反。医生也叮嘱过你，让你要悠着点呀。没事，我能撑得住。不过我后天就要去医院复查了。海玲，你明天有空吗？可不可以陪着我去医院复查？陆东明喝了水后，那抬头看着海玲，眼神深深的。每次去医院复查，要不是父母陪同或者兄长，更多时候是他的2个保镖，他就很想海玲陪着他去。海玲想都不想就同意了。明天彤彤3朝回门，后天我有时间。陆总约了几点的？我去陆家接你，陪你去医院复查。陆东明笑道：倒是不用你去接我，我们2家离得也不远，我让司机送我过来就行了。一般是上午8点左右到医院吧，早点去，早点检查完了，早点回来。他现在最讨厌的就是医院，但又不得不去。明天海童3朝回门，还要吃饭，我再安排人明天过来帮你的忙，否则你和梁姨2个人会累得慌。昨天海家请客吃饭，陆东明就安排了人过来帮忙。海玲说到明天也就最亲近的几家人过来吃饭，我和梁姨2人也能应付得过来。不过我还要招待客人，那行，麻烦你帮我安排几个人过来帮忙了。工资我给了，你别帮我出了哈。任你食餐厅的生意好，他无法从餐厅那里抽人过来帮忙，不得已成了大家的情。陆东明故作生气地道：海玲，你还跟我客气什么？不说我对你的感情，就是看在站印的份上，我也不能收你的钱呀。他们在我这里上班，本就领了一份工资的，安排他们临时帮你忙，我又另外给他们算了日工资，你别再给了，就那1000几百块钱，你还跟我客气了？你再说你出钱，我可要生气了哈。海玲笑：好好好，就1000几百块钱啊，我不跟你客气了，由你出钱。反正他天天都在他任你食餐厅吃饭，他也不收他的钱，那就能抵消了。情还情，理还理，他并不想乱占便宜的。陆东明这才缓和了脸色，说道：本来就是嘛，都是老熟人。老朋友了，你还老是跟我算得那么清楚。想到海玲连跟站印都算得清清楚楚的，不愿意要一点好处，陆东明心里想着，海玲承他这个情，就是把他当一家人来看待了。